嗨，大家好，谢谢收看我的频道赵之笑。今天是北京时间2020年的4月9号，这个时间啊，全球现在新冠疫情啊，可以说是达到了一个新的高度，全球感染的人数在120万人以上，美国的感染人数已经达到了40多万。我想在这样一个时刻呀，大家都在为这些人揪心，因为这个疾病啊，之前大家都认为年轻人可能是患病的概率低，然后病死的概率低。现在我们看下来的情况，其实这个疾病本身是对老年人或者是有基础性疾病等等这样的人啊，他可能造成的伤害是比较大一点的。像前两天，英国的首相，我们也知道。约翰逊被住进了 ICU，其中很大的一个原因是，其实约翰逊啊，他本身大家可以看是偏胖一点的，因为肥胖可能本身带来的疾病，或者是并发症等等，就非常非常的多，所以说肥胖对任何疾病来说都是可以说是一个很不好的地方。那在这个时间啊，我们本来我想，应该是全球团结的时候，协调物资的时候，也就是说能够共享信息的时候。但是这个时候，其实网络上，就是不是说某个国家，而是整个全球好多网络上在蔓延一些流言蜚语了，或者是妄加指责了。首先，之前网上在盛传什么，这次新冠疫情是哪里的5G？建设的比较快一点，比较好一点，然后它的疫情就比较严重。其中一个著名的动作明星还发布了，就是国外的，还发布了一段视频。其实最后证明这一段视频是来自之前香港在游行示威的时候弄倒的一个，可以说是一个信号，它并不是一个 5G 的塔，而是一个灯柱。那他就断章取义的说这个是，在拆毁5G 塔，所以说造成国外其实好多人也在相信，然后好就是去拆这种5G 信号塔，他们认为就是因为5G 的原因，所以造成了这次新冠肺炎的大流行。我说这样的逻辑关系，不知道是怎么推断出来的。一个我感觉一个正常的人都可能会有这样的基本的知识的储备，认为这完全是没有什么因果关系的，但是就是有非常多的人相信。那今天还有好多人，包括美国国务卿，蓬佩奥，然后美国的国会议员汤姆卡顿，像这样的人，他们一直嘴里在称 China virus 或者 Chinese virus 或者武汉 virus。整天嘴里的满口的仁义道德，但是在这些事情上，却充满了对中国人，或者是华人，或者是武汉人民的歧视。我发现，就从他们的话语里面，只有的是什么？只有的是美国的利益，谁谁谁伤害了美国人民的利益，伤害了美国的家庭，但是他们所谓的普世价值观，在这个时候，他们普的只是美国人自己。那当他说出 China virus 和 Chinese virus，或者是武汉 virus 的时候，有没有考虑到中国人、中国人民，或者是华人，或者是武汉人的感受呢？正是这些人在直面病毒，他们也和美国人一样，也和欧洲人一样，在直面这个病毒。也在经受这个病毒的折磨或者考验，在这个时间，并不是说哪一个人他正在幸灾乐祸，反倒是我感觉这个时间啊，像这种蓬佩奥了，或者是汤姆卡顿了这样的人，我不知道他们出于怎样的心态，难道你在诅咒其他的国家或者其他的人民的时候，能让自己的国家变得更加强大，变得更加在新冠肺炎这个疫情面前变得更加的，stronger 嘛？
我想这个时候正是大家应对的时候，而且不要怀疑，中国在工业制造上绝对是全球领先的。我们有成熟的工人，我们有先进的工厂，我们有众多的原料。也就是说，这个时候正是需要呼吸机，正是需要口罩等等医疗物资的时候，中国而且成功的扛过了这次疫情最严重的一个阶段。那现在美国啦、法国啦、英国啦、意大利啦等等国家正在面临这场疫情的煎熬。我想每一个作为每一个人，不仅仅是你自己本国的人，可能整个的华人圈或者中国人都会在想，没有一个人因为别人生病了而感到高兴。那这件事的话，我想像蓬佩奥了、像汤姆卡顿了这样的人，你们能不能在这个时候不要树立什么国与国的对立了，或者是人民与人民的对立了？这个时候难道不应该中国去抓紧的去生产医疗物资去帮助你们吗？或者出口，或者是捐赠，这个时候难道不是大家相互协作的时候吗？一味的在指责，总是在说别人为什么不好。我想，可能蓬佩奥和汤姆卡顿这样的人，包括其他国家的一些人，包括认为我们中国是这场疫情该担责任、要我们赔偿的这些人，你们难道不应该去考虑一下自己吗？举一些很简单的例子。最近研究的报告说，其实美国去年11月份，根据各种的信息计算的到计算机的侵入了，或者是一些其他的卫星的追踪了等等一些情况，其中已经有一份报告在特朗普的桌子上了，特朗普忽略了他，没有管。当武汉在1月份封城的时候，表明中国的疫情已经非常严重了，而且是一个传染病的时候，美国国内并没有采取什么措施呀，欧洲更没有采取什么措施。如果那段时间大家有机会去欧洲的话，就会发现其实欧洲是歌照唱，舞照跳。那个时候的欧洲，大家一片欢乐，并没有什么疾病了什么，或者是中国正在有这种流行病，这次传染病的流行，大家应该要注意，因为现在是全球村了，而且我们向世卫组织已经报送了疫情的情况，已经向全球主要的国家报送了疫情的情况，但是他们并没有采取什么措施。我想这些人他的考虑是，这个措施的代价太大，他们在衡量人民生命财产的时候，他和经济利益损失的时候，他们选择了后者。他们选择了让经济快速的去发展，而罔顾生命。他们在进行一场赌博，认为这个疫情不会传播在我们国家，并不会在我们国家大量的传播。那只要我挺过这一次，或者是只要我赌赢了，那我的连任或者是我在民众的中的声誉声望自然会升高，没有什么问题。所以说，这个时候不应该是中国向全球。像所有的这次疫情受煎熬的人，apologize，而是每个国家正在处在疫情风暴眼中的这些国家，包括美国了、英国了、意大利了，这些国家的政府应该对他的民众说一声 apologize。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你们在疫情最严重的时候，在疫情传播的时候，在疫情上升期的时候，你们并没有采取有效的措施，并没有把很好的信息传播、正确的信息传播给普通的每个人。你们给的信息就是这是一次流感，这次一次很，流感在大家心里的印象是什么？打打疫苗，扛一扛就过去了。但是你传播的这些错误的讯息，是很多的人失去了生命。在美国，在西班牙，有这么多的人因为这些政府的不负责任而失去了生命。首先，特朗普是什么？川普之前1月份的时候，甚至是一月份的时候，甚至2月份的时候，3月份的时候都说 OK，没有问题的，no problem。但是现实的情况是什么？现实的情况是严重的是不能再严重了。但是你们说什么了吗？汤姆卡顿说什么了吗？啊，国会议员汤姆卡顿说什么了吗？
你没有，你当时应该果断的去批评川普政府呀，你就给川普说，你这些行为简直是在宰杀我们的人民。但是他并没有说，蓬佩奥那时候作为国务卿，难道不应该去给川普说一句吗？说疫情真的不是我们想象的这样。我认为这帮子人如果用美国代理海军军长说他们罗斯福号上舰长克罗泽的话，就说这些人不是蠢啊，就是怎么不是蠢就是坏。所以说，你说像事情发展到今天，还大家一个劲的要求说中国应该向世界道歉了等等，我认为这个时候我们应该团结的时候应该。中国现在对每一个患有这样疾病、新冠肺炎受到困扰的人，都会抱有一个同情心理，因为我们曾经感同身受，我们现在也是感同身受。我们认为每一个正在受这样疾病威胁的人，或者是正在深受这个疾病煎熬的人，都是应该去值得我们去同情、去祈祷、去努力治疗的人。我们在这中国在这次新冠肺炎当中，给每一个治疗的确诊的人的治疗，所有的都是免费的。中国政府在这一次里面果断的封掉了武汉，果断封掉了湖北，甚至可以是每个省份都是各自提高响应级别，提高到一级响应。那这样子的话，其实是每个省基本都封住了，在疫情最严重的时候，那个时候，我想。这是不是为全球争取了时间？毫无疑问是争取了时间。但是今天的音量，今天所有的所说的话，就是所有的全球的音量都是集中在老牌帝国的手里，他们说什么就是什么。他们认为你中国做的这些，他们可以只字不提，他们可以一贯的就说哦，疫情是从武汉发来的，发源的，所以说所有的错都是中国人的，所有的错都是武汉人的。我想，这个逻辑肯定是有问题的。比如说，一个村子里面有一家被小偷偷了，然后第二天，这家人说啊，我们家昨天被小偷偷了，大家要注意一点。这个人说了之后，全村没有一个人加强防范意识，但是突然有一天，发现全村的人10家有8家都被这个贼都偷掉了。这个时候，被偷掉的那些人或者没有偷掉的那些人就跟风的说：“你们家首先被偷了，你们为什么当天晚上偷了没有被说，没有告诉大家？为什么你们第二天才告诉大家？”大家听着这个话，好像貌似很合理，但是推一推，又发现这个漏洞百出。首先，人家当天晚上偷了，当天晚上他究竟发现了是不是偷了没有？就算他发现这个东西丢了，到底是不是被偷了，还是谁拿走了，然后第二天还回来？而且还有一个，第二天本身人家这一家被偷的人确认了，确实是被偷了之后，人家告诉你了，确实是被偷了，但是你的反应是什么？你们所有的人的反应都是认为偷不到你们家无所谓，你告诉我，告诉我，我也不搭理，爱怎么着就怎么着，反正偷不到我们家。但是现实是什么？现实当你们被偷了的时候，你们又去埋怨人家，说人家没有告诉你们，或者是人家隐瞒他们家被偷的现实情况。但是你们回想一下，是人家告诉了你们，你们毫无反应，你们没有采取任何的措施。所以说这个时候只能送一句咎由自取。但是在这次疫情上面。你政府的咎由自取，造成的是什么？造成的是无辜的人民的牺牲，每一个无辜的家庭的支离破碎。所以说，这一次最应该负责的是各个国家自己的政府没有采取有效的措施，而并不是说你去埋怨一个，曾经和你们一样坚受这个病毒摧残的一个国家。而且，中国在。03年 SARS 的时候是急于发布信息，造成了对信息源的一个误诊。这一次是基于谨慎的态度进行了核酸序列的检测，最后筛选确认了这个病毒，
并且在上报了国家的 CDC，然后最后直到武汉封城，这是一个新事物。也就是说，在应对这样的事情上，你并不能要求每个国家完美 perfect 打满分。你究竟认为中国告诉你的这个时间晚不晚？你们要扪心自问，好多国家是在中国封城了多长时间之后，你们才采取的措施？我想到这个，就感觉到非常的气愤，又非常的可笑。可笑的是，这帮人领导，就是管理国家的这些人，都是一帮什么样的人？气愤的是，因为你们这些人的这些荒谬的这些决策或者是决定，造成了这么多人的白白的牺牲。美国今天的数字也在上升，日本的数字更是在上升。你认为中国人听到这些数字都会非常非常的高兴吗？我想，但凡是一个有良心或者有良知或者是有同理心的人，都不会像你们想象的那样，他会特别的高兴的。前两天，辽宁那边一个粥店在什么贴了一个横幅，说，啊，意思就是说，美国和日本这次疫情爆发的话很好，very good，但是中国政府就严令他，因为这件事情，中国政府重重的处罚了这家店，包括挂横幅的这个人。我想中国政府的态度是很明确的，在这件事情上，谁也不能嘲笑谁，这个事情上我们要团结协作，这个事情上更是要讲究团队作战的时候。并不是说啊，你单打独斗，你去一味的指责别人。其实人与人的相处，国家与国家的相处都是一样的。很多的时候，你说我去帮助你，那你起码让我帮助你，你得不说你给我笑脸相迎了，你起码对我要恭恭敬敬，态度要好一点，好不好？啊，你对我骂骂咧咧的。爱看不看的，然后你反过来说，你他妈的都不帮我，要我的话，要你的话，你会帮吗？我想你那样的态度，任何的一个人都不可能，哎，委屈了自己去一个劲的再去帮你。所以说呀，今天的美国也好，今天的英国也好，其他国家也好，我们不要求你对中国怎么样，我们只要求你坚持一个，就是说，大家在这件事情上表现出一个团结的一个态度来。病毒它不会是有选择性的，就是说啊，中国搞出来的去针对你们。病毒它出来以后，它可能出现在任何一个点，而且现在并没有一个科学的一个认知，说这次新冠疫情究竟是发源在哪里。虽然是集中爆发在武汉，这个承认，但是究竟它的始端它的源头是哪里？现在并没有一个科学的定论，所以说这个时候大家就不要妄加揣测，相互指责，这个时候更是需要团结的时候。我想，当这次疫情过去之后，我们都会有所反思，但是当反思的时候，我们那个时候希望大家都冷静下来，想一想，我们需要的是什么？我们接受的教训是什么？是不是在合作，在相互协调当中，能够更顺利的去解决这样的问题，而不是一味的在相互的指责，在指责当中浪费了时间，然后丢失了更多人的生命。谢谢大家，我大概就聊这些吧。反正就看到最近有人好多人在指责这些事情，算是有感而发吧。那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订阅一下。谢谢大家，再见。